水还真就是血管破坏者。对，是这样，是的。原来啊，小赵发生肺栓塞，有内因也有外因。内因是他的血管里很可能已经有问题，但他自己并不知道。外因是啥呢？他经常在工作当中一坐就是半天，也就到中午吃饭的时候能动一动。久坐之后突然运动，血管里原有的栓子就跑了，跑到了肺里，这才造成了他肺栓塞。而和他两天没有主动喝水关系并不大。这事儿咱弄明白了。还有位小朋友也被怀疑是因为不爱喝水得了血栓。浙江宁波十岁的丁丁前不久在体育课上精疲力尽地跑完了600米就继续上课，但是到了下午，丁丁突然感觉到一阵阵的头痛，脑袋就像被劈开一样，同时还出现了恶心呕吐的症状。学校老师赶紧把他送到医院，经过检查发现丁丁得了颅脑静脉窦血栓，医生怀疑这跟他运动之后没有及时补充水分有关系。你们看，这十岁的小女孩是得了这个脑血栓，那她这个年纪肯定跟血脂没啥关系啊。然后那个医生说丁丁是因为不爱喝水然后引起这个血栓。十岁的孩子得血栓，我们确实在临床上也碰到过。我们神经科收治的最小的病人是14岁，那么前一阵子我们就收到了一个14岁的一个小男孩，他表现就是半身瘫，最后我们给他诊断的也是脑血栓。他得脑血栓和一个60岁的人他们得脑血栓，他们的原因肯定是不一样的。那么10岁的孩子，年轻人得血栓排在第一位的原因，我们就要考虑到他能不能有血管畸形。就这个孩子他是不是有一些血管发育 的对，先天的，或者是他能不能合并了一些其他的疾病，比如说他有没有血液病，当然还有其他的情况。那么这些疾病造成了他体内有一个叫高凝状态，那么也容易导致他出现血栓。当然喝水少这个事儿本身也是加重我们血液粘滞导致我们血液高凝的原因之一。明白了，